理应妻子睡觉打呼噜，丈夫就起了杀心，他拿起小刀就扎了进去。可妻子因为喝了放有安眠药的水，第一次并未醒来，可第二刀的时候，她感觉到疼痛醒了过来，这可把丈夫惹急眼了。他先是拿枕头捂住妻子的口鼻，然后继续拿起小刀猛扎对方的腹部。妻子虽然有挣扎，可男人提前准备了绳子，牢牢绑住了她的手脚。最终在丈夫的连续施害下，妻子惨死在了床上。而将妻子杀害后，丈夫并未逃离现场，而是赶紧穿上提前准备好的42码运动鞋，故意在房间留下多数量的脚印。紧接着便是制造一个不在场的证明，那就是拿上录音机，故意跟邻居打招呼。叫小陈上班去了。哎，上班了，阿姨。是那个，我做了红烧鲫鱼，下班赶紧回来。好的，辛苦老婆。在此之前，他已经偷偷录好了妻子的声音，为的就是等这一天。而警方接到报案来到案发现场后，小刑警更是差点吐出来，因为房间充满了大量的血腥味。根据床上的失血量，老刑警判定凶手对受害者有着极大的怨恨。但进门的时候，他们就已经查看了屋里的情况，根本没有现金或者其他值钱的东西丢失的情况。显然凶手不是为了钱财杀人。而屋子里的脚印非常奇怪，排除夫妻二人和邻居的脚印后，警方确定凶手的脚印是42码。可当老刑警再次查看脚印时，他却发现了一个怪异的现象。根据这个42码的脚印显示，对方很可能是个瘸子，但离奇的是，一般的跛脚受力点是一样的，可此人的跛脚每一次下脚都不一样，这说明凶手很可能是故意制造假象。而老刑警也意识到了这一点。有一个更严重的问题，现场所有脚印儿很可能都是伪造的。此话一出，在场的所有警员都为之一惊，并且这个脚印一直延续到门口处就没了，窗户没有攀爬的迹象，脚印只进不出，这说明凶手性格并不暴躁，反而是一个心思极其缜密的人。根据鞋子的花纹，警方很快锁定了一个嫌疑人，而正打算去询问时，对方却一反常态跳窗逃亡。好在警方提前布警，这才将其抓住。来到屋子后，老刑警找到了那双鞋子，可审问室里的嫌疑人却说自己没犯事。老刑警叫他起来走几步，但嫌疑人的脚刚刚跑的时候被崴到了。此时小警员也查清楚了情况，案发当天，嫌疑人确实在家，还有邻居作证，但为什么证据会指向他呢？老刑警似乎明白了什么，他们来到了解剖室，打算看看死者的伤口情况，没想到真发现了线索。死者腹部刀口非常整齐，这种情况下，只有受害者没有挣扎的时候，才会出现平整伤口。老刑警猜测凶手行凶时，很可能受害者处于昏迷当中，但又没有任何的外伤，所以下药昏迷是个最大的可能。他们重新查了死者的胃和血液，果然发现里面有安眠药的成分，但死者口腔也没有被人强行灌药的情况，所以老刑警猜测凶手很可能就是死者的丈夫。但由于没有证据，在找到对方询问时却吃了一个闭门羹。为此，警员开始跟踪这个陈淑萍，果然发现他跟其他女人有接触，妻子刚死就有新欢，这明显不对。不仅如此，老刑警还通过现场放凶器的血迹，画出了那把匕首的图案。通过走访，果然确定陈淑萍也有这种刀。现在虽然种种证据都指向他，可又没有实质性的证据，并且他的不在场证据又非常完美，案子一度陷入死角。邻居听到的是，我做了红烧鲫鱼，下班赶紧回来。案发当天的笔录反复确认过了，这母子俩都听到了这句话。我做的红烧鲫鱼，下班赶紧回来，这两句话明显就不对劲，谁会在上班的时候说这种话？意识到不对劲的老刑警赶紧带人来到嫌疑人的办公室，并开始寻找那个磁带，可找了半天并未发现。然而就在此时，老刑警突然坐在他的主位上，很明显，凶手已经开始紧张起来了。而老刑警也在下面的箱子里发现了线索。